小鸟。我们来自制饮品小鸟杯和试管杯，粉色系。哇，小鸟变成粉色的了。哇，有没有很漂亮？我们再放上我们喜欢的糖果，一个草莓，一个桃子，还有一个西瓜。这个草莓是个软软的，好看吗？小鸟。啊，我这个草莓要掉了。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哇，是一个脚丫跳跳糖，我们把它拿下来。
尝一下。还有跳跳糖里边，我们来玩转转转，转转吃糖果，我们转到哪个吃哪个，我们开始吧。哇，是一个双色奶酪棒，我们把它拿下来吧。看，是个公主的双色奶酪棒。哇，还是两个口味的，你看，我们尝一下。嗯，太好吃了。吃完一个了，我们再转一个。哇，是一个汉堡串串糖耶，我们把它拿下来吧。这个更好吃。我们下次再接着转，拜拜。哇，这么多糖果。咦，佩奇你怎么在这里呀？姐姐快救我，我恐高姐姐。我怎么救你啊？你恐高你还爬那么高。我不知道怎么救你。你用你手机里第二个表情包。用我手机里第二个表情包吗？我也不知道我手机第二个表情包是什么呀。你们知道你们手机里第二个表情包是什么吗？赶紧看一下，救救佩奇吧！我先把这个可乐糖吃掉。嗯，里边都是这种巧克力麦酥豆，太好吃了。姐姐不要吃了，快点救我呀姐姐。那么急干嘛呀，让我先把我这个糖果吃掉呀。我也不知道我手机里第二个表情包是什么呀。一会儿我吃完我看一下，我然后就救你下来啊，佩奇不要着急。嗯，太好吃了。你们手机里第二个表情包是什么？赶快救救佩奇吧！我先接个电话。喂，怎么啦？我在家没事干呀，我在家吃泡泡糖呢。你要过来吗？行，我在家等你，就这样吧。一会儿我的小闺蜜就来了，我们今天来吃泡泡糖，小时候的回忆，一个比巴布泡泡糖，一个大大泡泡糖，都是小时候吃过的味道。还有小贴画，再吃一个大大泡泡糖。这个就留着我的小闺蜜来了吃吧。今天我们来吃小台球。那个是几号？三号和四号。我这个是个十五号，我吃这个绿色吧。我吃这个黄色。三号。这个是什么？台球。我这个糖果是什么？巧克力。刚才四号。